在看我们，但是害怕拉萨，估计他在看拉萨，拉萨太黑了。呀，有一只小羊受伤了，你看，它腿受伤了。你把拉萨拉远点儿。哎，它害怕的时候，它腿不对劲儿，它不能跑。现在拉萨给挣脱了，我们现在赶紧追它去。拉萨，这边没有，咱们去那边找去。我没看到拉萨，看到拉萨了。萨，过来，萨。这来，撒！跟拉萨跑了半天，拉萨还是回来了，吓死我了！我以为找不回来他呢。拉萨还是听话的，最后跑累了，还是返回来了。他渴了，哎呀，我们带他下山。刚才那个链子有点松了，哎呀，太危险了。我们准备下山。走吧，走吧，安全第一，走，走吧，拉萨，走，走。萨，你渴了吗？啊？你跑得累了吧？啊？你把羊都追跑了，从这座山都赶到那座山上了。现在海拔是3700多，刚好他跑了一圈。属实喘不上气来。你了，你是高反吗？拉萨，你是不是也高反了啊？你跑啥跑？拉萨刚才挣脱链子以后闯大祸了，因为山上到处都是羊，然后他挣脱以后他追羊了。现在呢，牧羊人来找我们了，他说是有2只羊跑掉了。我们现在也不能走，陪他们找一下羊。他们还说是有可能拉萨把羊咬着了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要下头了就没有羊，他说看见羊全在山上呢。你要是不放心的话，你就让他上来接你，你下去看一看。你留个电话。我留个电话。然后呢？然后再走，晚上我们再看。好，谢谢。我就给你打电话。对你有什么情况跟我们打电话，好吧？或者加微信都可以的，好吧？现在加上个微信。最后牧羊人看到我高反了，所以他们送我下山。好，再见。刚才那个司机其实是那个牧羊人，他把我们送下来的。其实我高反了，好难受呀。但是他们的羊肯定是回去了。最后他们商量就是不难为我们，想让我们走，加了个微信。如果说是有什么情况的话，或者是拉萨咬着羊的话，给我们说，看是怎么赔偿，我们再怎么赔偿他。但我觉得应该没啥大碍。我现在是高反头疼，然后手发麻，哎呀，好紧张。我们现在已经下山走了一段路程了，现在的海拔是3200，刚才的海拔是3700。其实正常的话，我是4000多以上才会高反，但刚才的情况是因为我比较紧张，而且着急，满山的又跑了好几趟，所以才高反的。我把刚才的情况简单的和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们驱车经过青海湖的时候，看到一个观景台，因为旁边停了好多车，大家都在山顶上看风景，我们也想上去看一下。当时我们也有看到游客带着他们的宠物上到山顶，而且他们是返程下来的，所以我们也想带拉萨上去看一下，我们就带拉萨上去了。上到
到那个观景台最顶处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台子。当时的情况是我绳子已经上去了，拉萨还在下面。拉萨的那个项圈的话，是因为它有点外伤，所以我没有系得太紧。突然拉萨就看到了羊群，然后他就立马就挣脱了。我们就开始满山遍野的找，还开始叫拉萨。其实拉萨也没跑多远，他确实是追羊了，但是海拔太高，他也累。他追了几圈以后有点渴了，然后再加上我们喊他，他就给回来了。回来以后我们也没把这个当回事儿，只是当时就想着说是赶紧要带他下山。随后就上来了3个牧民，其中一个比较年长的牧民上来就气势汹汹的跟我说，是这条狗咬伤了他们的羊，而且还追丢了2只。他说是要把狗留下，赔了钱才能走。我们当时肯定不让嘛，狗是我们自己的，拉萨是我们家的。你如果羊被咬伤了，或者是追丢了，该怎么赔偿怎么赔偿他们。然后我们就把拉萨牵到山下，放到车里面。我当时就想着说是配合他们下去找一下这2只羊，但是年长的那个老乡他不去找羊，他只是跟我说是2只羊5000块钱，2只羊5000块钱怎么办？然后我们就下山就挨着找，一眼望去就看到下面根本就没有羊，羊全在山上。然后我们又山上山下又找了好几趟，然后又开车开到2公里，差不多2公里左右的路段时，我们也检查过，根本没有羊。我们山上山下找羊的时候，只有我们自己在找，然后牧民他们是没有下去找的。经过我们沟通以后，他们也明确说不出来他们一共有多少只羊，而且也找不出来就是受伤的羊。经过很长时间的沟通后，他说是让我先走，然后就出现了就是视频中年轻的那个老乡送我下山的那个场景。下山前我主动加了他们的微信，如果晚上看到羊群有受伤的话，或者是有丢的话，他可以随时联系我，该怎么赔偿怎么赔偿。通过这件事吧，给我最大的教训就是我一定要把拉萨看好。不该去的场合我就不会带他去，不会给自己找麻烦，也不会给别人添麻烦。最后我还有一个疑问，他的羊是真的丢了吗？我们评论区里面聊一下。我是舒儿，喜欢我的视频就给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